迎接高雄市运，这观光局在7月15号就要在光荣码头举办博览会，而且要邀请到当红的韩国团体 F4 来表演，而且要搭配的是热闹的烟火秀。Hello， 台湾，性别西部高雄见。韩国当红的偶像团体 T-MIX 要来世运博览会，引爆粉丝疯狂尖叫。主唱金俊就是韩版《流星花园》的四大男主角之一，连高雄市长陈菊都知道他们的魅力，希望能让7月15日登场的世博会人气强强棍。就是那种受到我们国内非大家非常喜欢的五月天 T-MIX 他们都会来。到时候台韩天团相互尬场，被抽中可以贴近偶像的粉丝直说太幸运了。你开不开？不只有流行也有文化，漫画大师刘星清用生动的笔触让大婶婆逛进世运这个大观园相当有趣。他有表演彩道舞，结果缠得满身都是这样的，好在有机器人拿剪刀来解围啊。从7月15号到7月26号，整整12天，世运博览会让来自世界各国的选手和观众在紧张的赛事之余，多了一个交流文化和品尝美食的平台，希望能结合世运拼观光，带来更多商机。记者潘健、陈欣然、张梦雄高雄报道。